去年也有一次帮西体神站台，是吗？去年去年有合作过一次。OK， 那今天这次也很开心，很荣幸能在加入西体神的这个团队，是，然后帮他们的手表代言。哇，太厉害了！去年只是合作一个活动，今年就升任代言人。你真的很幸运啊，我都不知道主持几次了，还在主持。好，不过找你是对的。我们有光动能，有光动能，当然要找台湾之光、沉默的王牌来担任最佳代言人，对不对？啊，其实大家都是台湾之光，那就是像焦哥一样，也是主持界的台湾之光。你是谁啊？你怎么那么会讲话？你跟我印象除了我。就是找错人，他是王建民吗？哇塞，哎，你最近真的在屏东晒过太阳之后，整个人变得更阳光、更开朗了呀！对，而且每天都在那边晒太阳，就从早到晚。是，好，不但是晒得更黑，而且更敢讲话。谢谢你啊，我们要多聊一点，因为表定要聊10分钟啊。2、1，起拍球。好，谢谢你们都愿意把好运带给我们。那在最近有没有任何的近况，也可以跟现场的所有冠棒球迷、网球迷来分享，最近有什么近况或在准备什么东西呢？我觉得因为疫情的关系，所以我们在台湾的时间变得比平常更多，然后就是最近都在加强自己比较不足的地方，或者是平常比较没有时间做的事情，就趁这段时间好好去把握。是，那姐姐一样吗？跟你们都做这样子？对，我觉得其实因为现在台湾防疫有成，然后我们可以正常的训练，所以我觉得我们现在是准备自己最好的时候，所以我们也在很努力去调整我们自己的弱点、自己的缺点，然后去补强的。好的，我们掌声也希望我们的姐姐可以继续加油，为台湾夺上更多的。希望镜头只有在让我的动作，对我的动作还算满意，但是就是对我投出去的球有一点。但是因为我刚刚练习的时候没有那么远，所以我刚刚一看的时候，我就大概心里有数了。因为你们上次开球是2014年的时候的总冠军赛嘛，那上次开球跟这次开球，你觉得差别在哪边的？这一次是第一次站在打击的位置，然后其实我就是内心很怕，就是练速成球，然后还好没有发生。他刚刚有跟我说，我怎么投都可以，就是不要丢到他。所以尖叫是为了要，就是提醒他不要被。我有尖叫吗？我尖叫是因为球落地，球落地了。那因为现在已经帮2队开球，有想要来一个大满贯，到时候去看一下的。我觉得今天对，主要都是中华队人士的选手。然后我不知道，我觉得我们应该要先把自己的技术先练好，我真的去帮人家开球，自己都有点不好意思。目前就是加紧自己的训练，然后空闲的时间就做一些自己就是在赛季没有时间可以做。对，因为我觉得其实像我们网球的赛程很密集，然后很少可以在台湾待这么久的时间，然后也可以好好利用这段时间去增强自己的肌力，或者是去做一些预防受伤，或是练新的战术的打法。我觉得这是一个很难得的机会。然后我觉得我们很幸运的是，其他国家或许没有办法像我们这么自由的训练，但是在台湾我们可以很放心的去做我们的准备。现在中华职棒是唯一有开放球迷进场的职业运动，职业棒球。那你看到那些球迷在现场，你的感觉会怎么样？在疫情期间，我就觉得台湾真的就是疫情做得很好，然后让大家可以这么生活，然后接触到这么多球迷朋友，就是很热爱台湾的运动，所以我觉得就是身为台湾的选手也是觉得很开心。对，我觉得其实感觉很久没有看到球迷，然后虽然说不是网球场，但是走上那个阶梯进到棒球场的感觉，还是就是身为球员，还是会有一种肾上腺上升的感觉，然后就好像自己也要去比赛一样，所以其实真的很开心能够看到这么多的现场球迷来支持。这最近有手痒，也想要赶快比赛。会
会啊，就是刚刚其实上场前就很想跳一跳，就好像自己要上去比赛一样，可能也有点紧张啦。对啊，不过我觉得其实看了，我觉得运动员其实心里都会心有戚戚焉。